今天给宝贝们整理了一期那些在网上被黑得很惨的黑暗料理，但是实际呢却很好吃的食材。第一个纳豆，是不是小日子爱吃这玩意儿啊？哎，我查了一下啊，这玩意儿起源于咱中国啊。这玩意儿咋只起粘条呢？要搅拌搅拌，说这玩意儿既营养又美味。打里一个鸡蛋，开玩笑的吧？我懂规矩，来，宝贝儿们先吃，给我滚犊子！浅尝一口啊。挺好吃的。它就是看起来黏唧唧的，我感觉这玩意儿拌着饭挺好吃的。它这个豆就是嚼起来比较糯，比较香，有那股豆香味儿。有的老铁说臭，这个我没吃出来臭啊。然后里面有这个类似像香油的这个味道，加上这个鸡蛋以后啊，这个鸡蛋一定要加无菌的啊，加上这个鸡蛋以后呢，滑滑的，就是看着不太友好啊，但是挺好吃。绍兴蒸双臭，老铁们啊，就这个双臭当中的这个咸菜梗啊，臭咸菜梗，我以前我见识，就是我一点不撒谎，它真的就是旱厕加臭脚丫子味儿，滂臭的啊！但是人家绍兴宝贝儿不干了啊，说让我必须按照他的教程重新做一遍，说嘎嘎好吃。这是绍兴的臭豆腐啊，感觉就是搁这里头腌的，它俩一个味儿。搁这个臭豆腐垫底儿，这样，再倒这点汤，他还给带了这个菜籽油啊，倒里头说搁这玩意一蒸，马上就味儿就不一样了。蒸出来说老下饭了，咱尝尝。Later， 绍兴的宝贝儿，你看到了吗？是这个蒸法吗？哎，其实闻着还是有点臭的啊，但是我感觉这个臭豆腐蒸完以后哈，里面有这种看细小的风眼，但是呢，它好像变得更嫩了。尝一尝。其实它还是臭的啊，但是它这个臭怎么说呢？香臭。对，好奇怪的感觉呀、尝尝这个咸菜梗，就是还想再吃两口。这个蒸双臭，即便是按照正确的做法去做，我相信也是有人接受不了的啊，因为它本质的味道还是臭。但是呢，它真的有一种莫名的魔力，就是一旦你吃惯这个味道，我相信你隔一段时间不吃，你就会想，我能跟绍兴的老铁吃到一桌去。我说实在的，我不说你能知道这是啥玩意儿吗？灵宝黑水变蛋，最近又火了啊！我给你们还原一下他们都咋吃的。清洗完以后就是这样的啊。咦，它是什么味道呢？我说实话，它是非常非常好吃的啊！你空嘴吃呢，它有点咸。正确的吃法是什么呢？蘸点小馒头。来，尝尝宝贝儿。就是一种什么感觉呢？松花蛋跟咸鸭蛋啊化成了汤，有点香，有点咸，有点糯，蘸上这个馒头以后格外的好吃。很多博主呢为了博眼球，把这个黑水变蛋说的很难吃啊！我为灵宝的老铁发声，这个黑水变蛋好吃。